在这里很酷，你可以做属于你自己的笔记本。他们其实每一间咖啡厅都有不同的特色。这里就是沙丁银座商店街，我们来到了龟户天神社，我抵达了今天的最终站晴空塔。要带大家去哪里呢？今天要从藏前一路玩到鸭上，带大家去看晴空塔，是不是很期待？那我们现在就出发吧，去买票。不好意思，我才是主角。我现在呢要来买今天要用的一日券。其实这边的操作非常简单，它萤幕很大之外，它有超级多的语言可以选，而且有中文。要在这边购买一日车票，直接按下去，然后你就选择你今天要的一日票。我要选的是都营一日通票，点进去之后按购买，就直接结账。买好了，我们出发吧。我现在来到了都营地铁的藏前站，这里有很多特色小店，文青必来。先带你们去一间厉害的 ，Go！ 好的，现在来到的地方呢，就是藏前一间非常有名的文创店 Kaki Molly， 在这里很酷，你可以做属于你自己的笔记本。这个笔记本呢，从它的封面到它的内页，甚至是扣环，还有这边这个小装饰，都可以自己挑，所以你做出来就是专属于你独一无二的笔记本。好的，我的笔记本已经完成了，超开心的。接下来呢，要带大家去吃点东西啦。我要去的是青城白河超有特色的抽屉咖啡厅 ，Go！ 现在搭乘都营地铁到了青城白河站。青城白河是什么地方呢？这里近几年被当地的媒体争相报道，说是东京的咖啡街。现在就带大家去当地非常有特色的咖啡店吃轻食、喝下午茶。走！只能说这边不愧是被称为是东京的咖啡街，因为他们其实每一间咖啡厅都有不同的特色。像这一间就是抽屉为主题，而且你看它有卖很多就是很文创的小物，天哪，超文青的！我觉得很适合来这里，就是拿一本书，然后喝个咖啡，度过一个下午。你们看，在这里真的就是你会觉得非常的舒适，然后你就觉得氛围很棒。其实我觉得真的可以花一点小钱，你就可以喝到很棒的咖啡，吃到好吃的点心，你带一本书在这里看，享受这个午后的时光。我现在要来看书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到了门前重町站。我们现在要从这边，然后转搭公车，但是不用担心，因为这边有非常方便的电子看板，是不是很方便？像我们现在要做的是这个都07，然后你就可以看这边有发车时刻，然后跟怎么搭。像这一台就是要从出口5走到它的公车3号月台。如果你真的不知道的话，旁边有地图可以看。所以我们等一下从出口5出来往前直走，就是这个3号，在这边等都07就可以了。在这里呢，地铁转公车一点都不难，所以我要赶快过去了。走，出口5啊，就在前面，好方便啊，也没有很难嘛。我跟你讲，我下次自己一个人来日本，没带的话。嗨，我们现在到了北沙二丁目，刚刚从门前重町坐过来，大概是12站的距离。为什么会到这里呢？因为这里有一个在地人才会逛的市场，算是一个私藏景点。这里就是沙丁银座商店街，我们赶快进去看看里面有多厉害。走！我觉得这边的路很像那种，就是很像我小时候看日剧，或是卡通，比较之前的日本卡通。然后小孩子要去商店街帮爸爸妈妈买菜，帮家里妈妈买菜，就是这种商店街。商店街必吃的豆皮寿司，好吃哦！商店街必吃草莓大福，期间限定的。商店街必吃第2家炸尾鱼饼，这是孤独美食家推荐的。啊！
すごい，这个鲔鱼啊，这个鲔鱼好吃哎！天哪，太厉害了！逛完了商店街，也吃了必吃的商店街美食，现在要带大家去龟户天神社，要怎么去呢？坐公车，走吧。Dora，第二天坐公车嘞，感觉怎么样？我觉得驾轻就熟，而且这里公车真的太舒服了啦！我刚才在车上，因为我开暖气，然后又很安静，原本想说好，我一定要就是很认真的看窗外的风景，然后再来我就醒了，因为我睡。那你不怕坐过头？不会，因为那个司机每一站都会报站，而且其实他会重复好几次，然后有他们自己用日文报，然后也有英文。我们来到了龟户天神社，现在要带大家去看满满的紫藤花。这里也是，这里也是，好满的紫藤花。我的手上也有紫藤花哦，你看手上有紫藤花。如果你想要的话，我头上现在也可以有紫藤花。没有啦，这边呢，因为现在不是花季，在花季的时候啊，这边的这个棚架上都会开满紫藤花，所以非常漂亮。所以你看完这一集，赶快规划来这边的行程。你在花季来的时候，美爆。我现在已经走到了太平山丁目。其实刚才从神社走来说要走10分钟，可是我觉得真的还好，因为边走边看风景，一下子就到了。那现在呢，我要从这边搭都08到押上站，也就是晴空塔。平常去晴空塔都要搭地铁，这一次呢，我们就是要坐巴士，用不同的视角来看我们的晴空塔。走。我抵达了今天的最终站晴空塔，好有成就感！这样看过去真的好漂亮，好壮观哦！而且我今天等于是地铁巴士我都征服了，我真的觉得我自己非常厉害。如果你们来东京，一定要记得买一张1日券，巴士、地铁通通坐看看，一定会看到不一样的东京。不要再害怕了，连我都可以战胜你们的心魔，地铁、巴士通通给它坐下去吧！耶！